嗨，你好，请允许我先做一个自我介绍。我叫花菜，也有人叫我菜花、花椰菜。我还有个远房表亲叫西兰花、青花菜。我们同属十字花科甘蓝家族，在菜市场里是那个最不起眼却又深藏不露的扫地僧。你大概在无数个匆忙的下班傍晚随手把我扔进购物车，你大概在无数顿家常便饭中漫不经心地把我塞进嘴里。你熟悉我的样子，却未必真正了解我的灵魂。今天我想跟你好好聊聊关于我为什么被称为抗氧化高手，以及为什么99%的人从第一步就做错了。这不是一篇枯燥的营养学论文，这是我一颗花菜的内心独白。在正式炫耀我的超能力之前，我得先跟你解释一下什么叫抗氧化。你身体里的每个细胞每分每秒都在进行一场看不见的战争，战争的主角叫自由基，它们是你细胞代谢的副产物，是你熬夜加班的代价，是你吸进一口尾气的惩罚，是你吃进一口油炸食品的利息。自由基就像一群没有教养的熊孩子，在细胞里横冲直撞，抢夺其他分子的电子，破坏细胞膜，损伤 DNA， 加速衰老，甚至诱发癌症。而抗氧化物就是这场战争里的超级英雄，他们慷慨地捐出自己的电子，安抚那些暴躁的自由基，阻止连锁破坏反应，保护你的细胞安然无恙。现在你明白了吧？抗氧化本质上是在帮你扛衰老、扛生病、扛疲劳，而我花菜就是大自然为你量身定做的抗氧化战队总指挥官。你看着菜摊上那颗白白胖胖的我，以为我只是水和纤维的集合体，太小看我了。我的身体里藏着一整套精密的抗氧化武器系统。第一重武器，维生素 C， 我的王牌前锋。每100克新鲜的我含有大约89毫克维生素 C， 什么概念？比橙子还要高出近1倍。一颗中等大小的橙子维生素 C 含量约为53毫克，而我轻轻松松就甩它一条街。维生素 C 是你的青春维生素，它能促进胶原蛋白合成，让你的皮肤紧致有弹性。它能抑制黑色素生成，帮你美白皮肤。它还能直接中和自由基，保护你的 DNA 和细胞膜不受损伤。更关键的是，维生素 C 人体无法自行合成，必须从食物中获取。也就是说，吃我是你补充维生素 C 最聪明的选择之一。根据不同的数据来源，每100克我的维生素 C 含量在66到120毫克之间。无论以哪个数字为准，在常见蔬菜中我的维生素 C 含量都稳居前列。第二重武器，维生素 E， 我的芝芝卫士，每100克我含有约 0.78到 2.9毫克维生素 E。维生素 E 是我的脂溶性抗氧化尖兵，专门保护细胞膜里的不饱和脂肪酸不被氧化。如果把细胞膜比作一道城墙，维生素 E 就是城墙上的巡逻兵，专门扑灭那些试图点燃城墙的火苗。第三重武器，类黄酮，我的多酚军团。我体内富含类黄酮等多酚类化合物，这些植物化学物质是抗氧化界的特种部队，它们的抗氧化能力往往是维生素 C 和 E 的数倍。类黄酮能够清除超氧阴离子自由基、DPPH 自由基等多种类型的自由基，还能增强血管壁的强度，改善血液循环。第四重武器，也是最让我骄傲的，硫代葡萄糖苷与萝卜硫素，这才是我作为十字花科蔬菜的独门绝技。我体内储存着一种叫硫代葡萄糖苷的特殊化合物，这个物质本身安安静静，它老老实实待在我的细胞质里，与另一种叫黑芥子酶的物质隔离开来。黑芥子酶藏在细胞的液泡中，当你咀嚼我的时候，细胞被破坏，硫代葡萄糖苷和黑芥子酶终于见面了，它们发生化学反应，水解生成一种叫做萝卜硫素的神奇物质。萝卜硫素是什么？它是迄今为止从蔬菜中发现的抗癌活性最强的天然产物。1992年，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塔拉雷教授首次发现了它的抗癌作用。它能激活你体内的转录因子 NRF2， 增强你身体自身的抗氧化能力和解毒能力。它能保护你的细胞 DNA、RNA 和蛋白质不受损伤，还能诱导癌细胞凋亡，抑制癌细胞转移和增殖。用大白话说就是，你吃了我，
你的身体就能自己变得更强大。我不是直接帮你打仗，我是帮你训练你的免疫军队。而且我这里还有一个巧妙的机关，我的体内有一种叫 ESP 蛋白的物质，它会捣乱，阻止萝卜硫素的生成。但万幸的是， ESP 蛋白的耐热性比黑芥子酶差，适度的加热可以灭活 ESP 蛋白，保留黑芥子酶的活性，从而让萝卜硫素的生成效率更高。这意味着完全不加热的我，萝卜硫素生成效率反而不如适当加热后的我。这就是大自然的精妙设计。第5重武器，膳食纤维。我的肠道清道夫，每100克我含有 2.6 到 4.4 克膳食纤维。这些纤维能加速你的肠道蠕动，促进排便排毒。你可能觉得膳食纤维跟抗氧化没什么关系，但其实肠道健康与全身的炎症水平和氧化应激紧密相关。肠道干净了，全身的火气就小。此外，我还含有丰富的钙，每100克约47到56毫克，钾每100克约316毫克，叶酸每100克约63到210微克等多种营养素。我的热量极低，每100克仅约34大卡，是减肥时期最理想的食物之一。你可能会问，说这么多，有没有一个数字能直观说明你的抗氧化能力？有，这个数字叫 ORAC 值，氧自由基吸收能力是国际通用的抗氧化能力评价指标。ORAC 值越高，抗氧化能力越强。我的 ORAC 值是每100克888个单位，这是什么水平？我来给你做个对比。蓝莓，抗氧化界的网红2234，羽衣甘蓝1770，草莓1536，菠菜1210，我花菜888。虽然我不是冠军，但在日常蔬菜中我稳居前列。更重要的是，我的抗氧化优势不仅在于量，更在于多样性。我同时拥有水溶性的维生素 C 和酚类化合物，脂溶性的维生素 E 和类胡萝卜素，多重抗氧化网络协同作战，1+1大于2。好了，前面夸了自己那么多，现在我要说点严肃的事儿了。我的抗氧化能力确实很强，但前提是你得正确使用我。很可惜，绝大多数人从第一步就做错了。这个错误如此普遍，以至于我每次看到厨房里的自己，都忍不住想替自己喊一声住手。第一大错误，把我切得太碎再去洗。你是不是习惯把我先切成小朵，然后放在水龙头下哗哗冲洗？大错特错。把我切碎后再清洗，会严重加速水溶性维生素，尤其是我的王牌维生素 C 的流失。当我被切开的时候，细胞壁破裂，内部的维生素和矿物质直接暴露在水中，就像你切开一个橘子再拿去冲水，糖分和营养自然会被冲走。正确做法，先整颗冲洗，再切成小朵，或者用流动水快速冲洗整颗我。切好后不要再长时间浸泡。第二大错误，长时间浸泡。有些人为了洗掉农药和虫卵，喜欢把我泡在水里半小时甚至更久。维生素 C 是水溶性的，把我泡在水里，就像把一块方糖泡在咖啡里，维生素 C 会不断溶解到水中。研究表明，长时间泡水会使蔬菜中的维生素大量流失。正确做法，如果实在不放心，用加了少许盐和食用碱的水浸泡10分钟即可，然后用清水快速冲洗，不要久泡。第三大错误，煮太久，这是最致命的错误，这是我最想控诉的一个错误。很多人做我的时候，要么把我扔进开水锅里煮到软烂，要么把我焯水焯到变色。这种做法几乎把我的抗氧化能力摧毁殆尽。研究数据触目惊心，沸水煮制会导致西兰花中维生素 C 的保留率仅剩 44.8%， 超过一半的维生素 C 被水和高温共同谋杀了。与此同时，硫代葡萄糖苷大量流失到煮菜水中，萝卜硫素的生成也大打折扣。更糟糕的是，发表在《农业与食品化学》期刊上的一项研究发现，生西兰花中的萝卜硫素含量是熟西兰花的10倍。如果你把我煮得烂熟，温度超过140摄氏度，萝卜硫素基本就不剩什么了。你以为你吃的是营养，其实你吃的只是一堆软塌塌的纤维素。正确做法，不要长时间煮我，蒸至2到3分钟，或者微波炉高火2到3分钟，才是保全我营养的最佳方式。第四大错误，
为了色泽加减，有些人为了让煮出来的颜色更好看，口感更软糯，会在水里加食用碱，这是对维生素 C 的致命一击。维生素 C 在碱性环境中极不稳定，几乎瞬间被破坏殆尽。加碱煮出来的虽然颜色翠绿，但维生素 C 含量基本清零。正确做法，什么都不加，或者在水里加一点盐，1%浓度的盐水可以减少营养流失。第5大错误，焯水时间过长还倒掉汤汁。焯水确实是去除农药残留的好方法，但很多人犯错，焯水时间太长，超过3分钟，而且焯完水后把汤汁倒掉，煮出来的汤汁里溶解了大量水溶性的维生素 C、叶酸、硫代葡萄糖苷等营养物质。你倒掉的不是水，是我辛辛苦苦积攒的营养精华。正确焯水方法：水要宽，水量足够，没过所有花菜，火要旺，时间要短，蔬菜颜色稍有变化就立刻捞出，沸水中加入1%的食盐，接近生理盐水浓度，可以减缓可溶性营养成分扩散到水中的速度。第6大错误，切得太碎，把花菜切得太过细碎，不仅流失菜香，还会让维生素和矿物质在水焯过程中大量损失。切得太碎意味着更多的细胞壁被破坏，更多的营养暴露在空气和水中被氧化和溶解。正确做法，切成1口大小的小朵即可，不要过度碎切。批评了这么多错误，总得给你指条明路。下面是我亲测有效的最佳食用方案。最佳烹饪方式第1名，蒸，我的最爱。蒸制是我最推荐的烹饪方式。研究数据明明白白，蒸制是保留十字花科蔬菜中维生素 C 的最佳方法，保留率高达 74.2%， 蒸2到3分钟即可。不仅保住了维生素 C 和矿物质，还能最大程度保住硫代葡萄糖苷不被破坏。同时蒸的过程可以灭活 ESP 蛋白，那个捣乱的家伙让萝卜硫苷顺利转化为萝卜硫素。另外，蒸制温度保持在100摄氏度左右，远低于140摄氏度的危险线，萝卜硫素能很好的保留下来，蒸出来的色泽碧绿，口感脆嫩，营养满满。这是我和你的身体都最爱的烹饪方式。第2名，微波炉快速加热。研究显示，微波加热对维生素 C 的保留率可以达到约 56.8% 到 112.76%。微波加热时间短，温度可控，是仅次于蒸的好选择。用微波炉时加少量水，高火2到3分钟即可。第3名，急火快炒。炒制可以保留约 66.8% 的维生素 C， 虽然比蒸稍低，但配合少量油，可以更好地吸收我的脂溶性维生素，如维生素 E 和类胡萝卜素。急火快炒，时间控制在3到4分钟，保持脆嫩口感。最差方式，水煮，这是我最不希望你用的方式。维生素 C 流失超过1半，硫代葡萄糖苷大量融入水中。还有一点很关键，低温慢煮技术在保留硫代葡萄糖苷和酚类化合物方面表现非常出色。如果你家里有这个设备，不妨试试75摄氏度低温慢煮30到45分钟，既保证食品安全，又最大化营养价值。搭配推荐：第1，搭配富含维生素 C 的食物一起吃，比如柠檬汁、番茄。柠檬汁中的酸性环境可以保护维生素 C 不被氧化，同时柠檬中本身含有大量维生素 C， 与我形成互补。第2，搭配优质油脂。我的维生素 E 和类胡萝卜素是脂溶性的，搭配橄榄油、亚麻籽油或坚果，如杏仁，可以提高这些营养素的吸收率。这就是为什么清蒸后淋一点橄榄油比白水煮更健康。第3，搭配黑芥子酶丰富的食物。如果你担心加热破坏了黑芥子酶，可以在吃我的时候搭配一些含有黑芥子酶的十字花科蔬菜芽苗，比如萝卜苗或芥末。事实上，人体肠道菌群也可以部分水解硫代葡萄糖苷，但效率较低。因此，吃我的时候搭配一小把芝麻、芥末酱，或者滴几滴柠檬汁，都能提升萝卜硫素的生成效率。挑选和保存我的小贴士：挑选选我时，要选花蕾紧密、颜色翠绿、西兰花或洁白白花菜，没有开黄色花朵的，花球表面无凹凸，整体有隆起感。
拿起来不能太轻，太轻说明水分流失不新鲜了。西兰花中颜色越深的花蕾，通常抗氧化物质含量越高。保存不要清洗，直接装入保鲜袋，冷藏可保存3到5天。记住，放得越久，维生素 C 流失越多，所以趁新鲜尽快吃掉。如果实在吃不完，可以先蒸2分钟再冷冻，这样营养损失比直接冷藏久放要小。除了解锁抗氧化超能力，吃我还能带来这些惊喜：增强免疫力，我的维生素 C 和类黄酮组合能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，帮你在流感季节少生病。每100克我含有89毫克维生素 C， 接近成年人每日推荐摄入量100毫克的90%。吃200克我1天的维生素 C 就够了。保护心血管，我体内的类黄酮能增强血管壁的韧性，降低毛细血管的脆性。我的膳食纤维有助于降低胆固醇，我的高钾低钠特性有助于调节血压。每100克我含有316毫克钾，仅33毫克钠。此外，维生素 K 每100克约 101.6 到160微克，对骨骼健康和凝血功能至关重要。多项研究表明，经常食用十字花科蔬菜可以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发病风险，辅助抗癌。这要归功于我的独门法宝——萝卜硫素。萝卜硫素能激活转录因子 NRF2， 增强身体自身的抗氧化酶和解毒酶的活性。它能诱导癌基因失活，对食道癌、肺癌、结肠癌、乳腺癌、肝癌、大肠癌等多种癌症都有防治作用。流行病学研究表明，经常食用十字花科蔬菜的人群，某些癌症的发病率显著降低。当然，我要诚实地告诉你，我不是药物，不能代替医学治疗，但坚持吃我，确实可以帮你降低某些慢性疾病的风险。这是科学，不是玄学。美容养颜，维生素 C 促进胶原蛋白合成，帮你的皮肤保持弹性和水分，同时它抑制黑色素生成，有天然的美白效果。每100克我含89毫克维生素 C， 吃200克我，你的皮肤就在喝一场维生素 C 盛宴。如果你想让皮肤更好，不用去买昂贵的精华液，先好好把我吃进肚子里。减肥帮手，100克我只有约34大卡，热量极低，同时膳食纤维丰富，2.6到4.4克每100克，吃进去饱腹感强。减肥期间拿我当主菜，既满足食欲，又不增加热量负担。我还含有4.3克蛋白质，在蔬菜中已经是相当不错的水平了。关于我的争议和真相，花菜和西兰花谁抗氧化更强？西兰花的抗氧化能力确实略高于白花菜。研究数据显示，西兰花的维生素 C 和总酚含量均高于白色花椰菜。紫色花菜的花青素含量极高，也是一匹黑马。如果你追求极致的抗氧化效果，可以优先选择西兰花。如果你喜欢白花菜更清淡的口感，也不用太纠结，两者的营养谱系非常接近，都是极好的选择。关键是烹饪方法是否正确，而不是品种的细微差异。吃太多会胀气，没错，因为我含有较多的膳食纤维和硫苷，消化过程中会产生气体，所以肠胃敏感的人不要一次吃太多。蒸至8到10分钟可以使细胞壁充分解体，减轻消化负担。美国营养学会建议，对于胃肠功能受损人群，我的烹饪时间应控制在8到10分钟，使细胞壁完全解体，更易于消化。需要天天吃吗？不需要，但建议每周吃2到3次，每天摄入300到500克蔬菜，其中十字花科蔬菜占1到2份是比较理想的搭配。过量摄入可能导致甲状腺问题，硫苷会影响碘的吸收，但正常食用量下完全不用担心。生吃更好吗？不完全对。虽然生吃时萝卜硫素的含量是熟吃时的10倍，但生吃也存在2个问题。第一，生吃时 ESP 蛋白未被灭活，会抑制萝卜硫素的生成。第二，生吃难以咀嚼充分，萝卜硫苷和黑芥子酶的接触不够，反而降低了最终萝卜硫素的生成量。最理想的方案是轻度加热，蒸2到3分钟，既灭活了 ESP 蛋白，又保留了黑芥子酶活性，萝卜硫素的生成效率最高。写完这些科学的内容，请允许我以一颗蔬菜的身份跟你说几句掏心窝子的话。我知道你很忙，你每天要应付工作、家庭、社交，你累了一天回到家，
只想随便做点吃的填饱肚子。你没有时间去研究哪种蔬菜怎么切、怎么洗、怎么煮。我理解你，真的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你把我买回家的时候，你其实是在对自己说，我想要更健康。你拿起我的那一刻，你心里是装着未来的，装着那个想少生病、皮肤好、精神足的自己。所以我才不忍心看着那把刀、那片滚水、那颗碱夺走我本可以给你的全部。我不是什么昂贵的养生圣品，我只是一颗花菜，菜市场里2、3块钱就能带回家，但我是大自然造物的奇迹。我把太阳的能量、雨露的润泽、大地的矿物质浓缩进我的每一寸组织里。维生素 C、E、类黄酮、硫代葡萄糖苷、膳食纤维，我的每一个分子都在等着为你服务。我准备好了，你呢？你准备好不再把我煮到软烂，而是蒸我3分钟了吗？你准备好不再把我切得碎碎的再洗，而是先洗后切了吗？你准备好不再把焯我的水倒掉，而是把那锅汤喝掉了吗？如果你愿意为我迈出这一小步，我愿意为你在你的每一个细胞里筑起一道抗氧化的长城。我知道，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一篇关于蔬菜的长文实在算不上吸引眼球。你可能看过就忘，明天依然会把我切得碎碎的扔进滚水里煮到烂熟。但我还是想告诉你，每一次你正确对待我，你的身体都会默默记住，那些被你注入到血液里的维生素 C 会去修补被你熬夜伤害的细胞，那些生成的萝卜硫素会去唤醒你沉睡的免疫防线，那些被膳食纤维清扫过的肠道会给你一个清爽的早晨。抗氧化不是玄学，不是昂贵的保健品专属，它就藏在菜市场里，在那颗不起眼的只卖2、3块钱的花菜里。你只需要学会善待我，蒸我3分钟，别煮我，别泡我太久，别把我切得太碎。给我一点时间，我可以替你守住青春的防线。我是花菜，请多指教。